工人就是分批的那个分批撤离嘛，撤离到这个大楼里面也比较很安全的，带的那个床铺啊，应该带的都带过来了。对，很轻松的关了。对，我来很轻松。台风来临，我们是对着独居老人、亲人非常不放心。我们就联系了救援服务队啊，让他来给那个老人家里检修一下门窗，就防止就有渗水啊这些发生。